打算加强对香港的管制，可是我知道，不管在香港的手足，或者是在台湾热爱民主自由的各位朋友们，大家都不会被这种东西所影响到。那今天我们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唱《勇敢归香港》，也是希望让在香港的手足知道 ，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， fight for freedom， stand with Hong Kong， 这是我们一直以来的希望。那我希望在未来，大家能够继续的撑香港，反送中，谢谢大家。